忙哦，然后那个点也不在他理想的范围之内，他就是说暂时没有考虑，因为他出版工作还蛮忙的，然后这个点距离火车站是有点距离的。那结果他说他暂时不考虑的，隔天我就把它租下来。但是非常冲动派，跟我冲动的要出国旅游，防火墙。对，冲动的，因为如果夏明租下来，我可能就没有开的，就夏明去开，我去协助就好。夏明也是帮助你，对，赚到然后那个为什么这么冲动？是因为我们看东西的眼光还蛮准。那后来我就想到说，台湾一直在讲独立书店或小书店难以生存。那我实际实验的结果是说，第一个要先破除你对传统书店的所有概念，因为都有福克莱这种书店出现了，或者是说塔垂这种书店出现。那在实体书店还有什么样的可能性？我就在就是京都跟东京的书店去想到一些可能性，也就是说，如何把复合在一个空间里面能够展现的复合的功能或者附加的价值发挥到极致。然后我就朝这个方向确定这个点之后，就去发展它。就是在开店之初，其实就已经做好很多的店的定位，还有属性。比方说，我是设想我的书店是一个干妈店，我不是先想它是书店，我是先想干妈店，因为我坐落在批发市场跟夜市的中间，那是一个很疏离的地带哦。那它是白天有人在活动，晚上7点之后又没什么人在路上就是来往这样子。那我选择这个点是闹中取静。那在这个点上面能够做什么事，我就在开始想说，能够跟社区的居民有互动连接，然后能够又发挥小书店的功能，然后又可以做我想做的事情，我就拼了命想，都是跟书店有点关系，但是又不会太相关的东西。所以我们的书店有卖袜子，有卖园艺植物，有卖干燥花，然后最近还有卖。我想说，为什么我老婆要进这个？她进了你生日快乐的时候，那个蛋糕上要插的小立牌，而且非常可爱。然后还进了一大堆，是有专门公司在做这个。对，然后还进了那个如何包装小蛋糕的。我为什么要进这个？然后还有很多，最近还有很多应景的圣诞节的各式礼品这样子。然后我只负责拿出资金让他进货，可是我不知道他会进什么东西。最近还有进什么青蛙造型的晒衣架，然后已经品相多到我已经无法控制了。然后可是我每个月就固定给他1万块，他去批发商那里进货。然后我们已经完全成为一个杂货店，可是书还是最大的营收的比重。可是杂货类型的东西，文具方面的，从本来的1成、1.5%到现在已经接近快4成的占比。然后我们店连老板都不知道会卖什么东西，出现这种状况。然后我最近在准备12月、1月要上架的货，我已经快昏倒。为什么会进这种东西？所以大家有空来我们店里看看，到底我们店里面会出现什么东西。这个方远峰的书店每次去它都长得不一样，所以我们想说它是一个不断的在。他自己好像自己会长，他有生命啊，所以他自己会长成自己想要的样子。那我刚刚讲到一个回应为人说的，就是我们一直在讲文创，其实我觉得是一个很空谈的名词。就像当过去面包只是面包业，现在叫烘焙坊，甚至是生技公司开的烘焙坊，然后还可以炒股票。就是其实很多东西它被那个名词重新包装过了。所以过去的医学或是食品公司现在都叫生技公司，就好像现在所有跟文化相关的东西都可以叫做文创，甚至旅游也可以叫做文创。但是我现在不觉得文创是文化加创意，应该是用文化当材料，然后来创造附加价值，才是真正的文创。那所以以我做书店来讲，我现在就在想说，这个我租下来的。同样一个空间，它可以创造多大的附加价值，甚至它现在已经变成我们跟客人的一个情感交流站。这个比较少分享，就是很多人是以我们书店做寄托，他几乎1个礼拜来3次，他只要1个礼拜来3次，我就活不下去了。
因为他会买东西啊，对对对，他会固定消费。那我们当然是周末的客人会比较多，那但是平常来买东西的客人主要以主妇跟就是2535的小姐居多这样。那你周末的话会比较多人是来买书。那一个书店要能生存下去，我觉得就是单一空间你可以提供多少服务。像有些独立书店会提供咖啡啊、冷饮啊或饼干，有些独立书店它甚至提供餐，就是像餐厅一样。像台中就有一个余力人文餐厅，它固定会有书在贩售，都是老板挑的，可是它主要是在经营一种社区型的餐厅这样。那我就在想说，除了我现在的荒野梦乐这个书店之外，我有没有办法？我不去开分店，但是我拥有很多的小书店。我现在就实行这个计划，就是我跟我友好的商店去谈书格子、书架，就是我寄放书在他那里卖。然后现在有咖啡店、有餐厅、有早午餐店愿意来卖我的书，还有卖我们的杂志。这个杂志叫做《荒野梦乐通信》，我们会一个月一期，慢慢的出版。那我就在想说，如何不增加租金，但是我可以拥有很多小小的分店。我就开始要怂恿我的朋友，不管他是什么行业，可是他后面再乘以一个书架。它就可以变成一个迷你的书店，因为它也在它的空间里面做了一个附加的书，就是可以买书的这个服务。那我只是提供它货源这样。那整这半年我都在想一件事，如何再增加更多的这个附加价值。那你只要多增加一个，你就有收入进来，你就可以确保你这个店可以继续经营，确保家庭可以我们家人可以温饱。然后确保我可以养得起店员来帮我顾店，所以我现在可以在这里跟嘉宾对谈，跟别人聊天这样。那这就是我在想的事情。可是你不能够因为你有一家店就死守着那家店，然后就只卖单一的东西，就维持了传统书店的思维。因为大家的想法都变了，你如果不跟着变，跟着这个时代变，甚至我们很努力的运用脸书或者各种方式，我还用 LINE 在卖书。有一个客人。她是我好朋友的姐姐，然后她有一天就突然间被雷打到，说她要买书，可是她没有购逛书店，她又问她妹妹说：“那我要怎么买书？你有没有什么方法？”那个博客来我不会用，她就指那个荒野梦乐脸书给她看。那我们固定每周会贴很多书架的照片，所以她是光是看照片来挑书。结果那个礼拜生意奇差无比，可是他一个人分3批买，他买了13000块，然后书他根本就没有到我们店里面，可是我把书送到他妹妹那里去，然后他妹妹帮他先垫付款项，然后他说他以后还要买，然后在 LINE 上面感谢我说帮他准备了这么多书，可是他根本没有逛我们的书店，可是你怎么预想到有这种客人存在？你如果想象力不够丰富的话，你没有办法服务到这种客人。那我就发现说，原来书店可以这样做啊！不逛你的书店，一样可以卖书。那你如何突破你原本的思维？我如果单靠每天进来的客人，我那个礼拜有一天进来不到1、2个客人，我要怎么生存下去？就靠各种方式，然后卖我们的书或者卖我们的寄售品。所以我觉得，硬派文青的生存之道，其实就是你被迫逼不得已了，面临生存危机的时候，你其实会想出很多方法去解决你的困境。在这解决过程中，你就多增加一个能力开辟财源。上次跟一块见面的时候，一块还在讲要开分店的事情，结果这一次就已经变成书格子了。想法这变化很快。我每次去荒野梦的时候，我常会想，我应该用什么东西来形容那家书店？后来我觉得应该是书店界的斜角巷吧。各位如果知道看过哈利波特的话，因为它会一直成长，所以每次去都很像在挖宝一样，不太想要出来。那个地方非常有魅力，所以我建议各位，不要很多建议好了，你们要怎么样给大家实行加分机制？其实礼拜天就有4个同学去我那边逛书店，还有一个学生现在已经被我们店里的常客了，我们叫他昆虫先生有志嘛，对。好，那各位只要去一块那边留下记录，打折，直接9折这样。你告诉我你是原志的学生。
我不是说我的学生吗？为人的招牌亮出来就是9折这样子。好，就请大家要实际上去支持这些活动，不管书或是各种商品比较重要啊。那你远远超过买书的这个观念，我们每次去逛都会看到不同的新的东西出现。那我们有点时间点下去吧。不是未来，就是最想完成的梦想。其实我之前我在印尼当兵那一年，我过得很快乐，然后我觉得我就已经把我人生中最快乐的那一年给花掉了，所以接下来我就要开始偿还。原来你会有这种想法？我会有这种想法，跟我一样就是今年过得太爽，或者太开心，会把后面的福气用掉。我才过说印尼真的是我很爱的地方啦，就是那一年我过得非常快乐，然后也非常就是很多很好玩的地方，所以我觉得接下来就是好好工作，然后因为我对于出版始终就抱持着一个，我如果没有办法做到一本书它能够卖到1万本的，我绝对会很不甘心。那我目前达到的记录是到4500本左右，但我觉得很狠，我希望能够有一个真的有办法做一本书，它是可以卖超过1万本。然后在达到那个目标之前，我觉得可能就会一直用不同的方式去思考出版这件事情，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工作狂，所以我人生中有很多的时间，终究就是要花在工作上面。但我不会觉得好像有时候嘴里喊说好累哦，我想睡觉哦，为什么月牙都长不出来那类的。可是其实工作的过程当中我很快乐，因为它是一个创造。但我发现最近是有一个危机，就是前阵子我发现好像有些工作已经变成知识化了。这个知识化的起源是来自于太熟练。当我自己发现好像有点熟练，如果你告诉我一个书的故事，然后我真的可以马上想出一个配套的行销案，就立刻就想出来了。可是那个东西好像终究是只是对于我来讲，就是一个行销案，而没有那种爱。我觉得爱这件事情很重要。那当我一直在工作，在消耗这些东西的时候，那个爱越来越薄弱了。我觉得这是一个危机。那我最近前阵子就是在翻译这个嘛，裂开了，开始就是翻译这个海明威的书嘛，《我们的时代》，就是我上一次去年也翻译他一本，就是一个那个短篇小说的选集。叫一个干净明亮的地方，然后这一次就是在翻译他的第一本，真的是第一本的人生中第一本的小说集。那在那过程当中，虽然是有点恐怖，因为有那个时效的压力嘛，导致于说我11月份我还没有翻完，可是我又得去香港出差演讲什么的，所以我就带着这个稿子，我就坐飞机的时候也在翻。然后下了飞机，然后到旅馆也开始在翻，然后在旅馆，然后我们要去澳门嘛，要去坐船去澳门，所以从香港到澳门的船上面我也在翻，就拿着笔一直翻译这样，然后就是回来的飞程也在翻，然后坐火车从桃园到台北开会的时候我也在翻，就是好像在行动当中一直在读书翻译这件事情，又给我另外一种快乐这个快乐是在于说。虽然说他是工作没有错，可是我老实讲，我现在有一个诅咒啦，就是我老实说，现在你随便一本书给我，我手一摸，我就大概可以猜得出那个纸张是什么纸张。让我打开那个内页，我一摸，我就大概知道这个磅数是多少。然后我看到封面的样子，我大概也可以猜得出这是谁设计的。这个是一个很可怕的诅咒，它会告诉你说。你对于这个东西，好像那个好奇心就慢慢的削弱了，因为真的你一摸一看就会看得出来，所以难得当我有这个机会可以重新再很静下心来，然后去翻译，好像是我在跟海明威有某一个程度的对话，那反而让我很快乐，所以我刚才就一直在思考说，我接下来要有什么梦想或者什么，我就在想。我最理想的状态应该就是说，我可以在没有任何的时间压力之下，然后再好好的翻译一本海明威的书。但那个感觉就是说，我终于可以好好的享受，跟一个作家相处。